走吧，再等下去也是浪费时间。等一下，等一等嘛！流星不来，我又怎么表白啊？少爷大人，我喜欢你。 我之前说过那么多次喜欢你，我都是认真的。自从遇到了你，我的生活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。也是你让我明白，数学也是一门很浪漫、很幸福的学科。是你让我变得更优秀，也是你让数学的奇迹发生在我的身上。我不仅是想赢乔麦，我想让你看到我的优点。 我想让你知道，我不是一无是处的笨鹌鹑，全世界独一无二的数学大人。我喜欢你，我真的，真的，真的喜欢你。